我们在工作当中，包括我们练习的时候，上面会有些大的缝隙。如果我们在现场工作当中遇见这种大缝隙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采取什么呀？从上边往下倒溜着焊，这样呢，不论是成型美观，而且焊接的时候还比较容易掌握，相对比从下边往上焊肯定要轻松很多。然后我们从上方往下焊的时候，唯独要注意的是，我们这焊丝一定要顶住铁水，千万不能说一给丝顶不住，导致铁水下流的缺陷。我们在从上面倒流的时候，老铁，丝在上平缝的时候不要太靠下给，但是当我们溜到上毛坡的时候，丝要朝里给。然后在整体给丝的过程当中，一定要顶住绒池，焊丝尽量不要断。在整体焊接的时候，一定要绒池的送丝量，主要是送丝量一定要把握均匀，然后把烧在两侧感停留，然后进行送丝，拖住绒池即可。这就是整体倒溜的下成型效果，一定要保证两侧融合好，有透度就没有问题。